星海广场是亚洲最大的城市广场，广场中央有全国最大的康柏玉华表，用来纪念香港回归。友好广场是1950年命名，代表中苏的友好关系，中间还有一个巨大水晶球的。人民广场前身是史达林广场，有一个苏军烈士纪念塔，是1999年才改建成现在的升旗台和大型音乐喷泉。虎滩群雕广场是由巨型白石花岗岩石组成的虎雕，每座雕像的背后都有一段感人的故事的。